单身的人吃饭。老板，来俩横菜。真香！哎呀，带劲！有对象的人吃饭。哎，刚发了工资都没了，只能吃这么了。少来点，这还得吃半个月嘞。完了，还得吃半个月嘞。这到底是为啥呢？天天套路我，今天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啊？没球。这才饿不饿？要不要来一口？切，自己慢慢吃吧。哦，哎，对了，你见我猪肺了没有？我都混上成没球了，我见啥猪肺了？也是。真香！哎呀，菜。开饭喽！来了！哇，白白胖胖的大包子。假的？这个是真的，快吃吧。哼，长还差不多。炸！你竟然使用连环计！真香！哎呀，菜。美味的皮蛋。小帅，我在草丛里发现一个好东西。哥，我用这一盘蛋换你这一颗蛋，怎么样？中吧，给。真香！哎呀，嘿嘿，发财了！哎呀，啊！大肠，打！口味重是吧？大蒜、老姜、小米辣，还有最后一个。这还好吃嘞！我专门给你秘制的牛筋面。这闻着都好吃。爽不爽？直击灵魂，这味也太爽了吧！真香！在。今天看我怎么有3根胡萝卜，这不是？哦，你也吃烤肠呀？我去，他这烤肠咋真大呀？我这可是烤肠界的劳斯莱斯，我用这3根大烤肠换你这4根小烤肠。整！咋一股胡萝卜的味道呀？这当然是胡萝卜味的烤肠啊！有道理。真香！得。吃火鸡面多没劲儿！吃这个，你说吃就吃，凭啥？凭这个，吹口我给你一整。我能把你吃破产。哦呦，死神辣条。我回家，1、2、3、4、5。垃圾，一点都不辣，把盐给我。拿去。练功掌。北方人吃豆腐脑。好久没吃豆腐脑了，来一碗解解馋。榨菜、花生、小米辣、油泼辣子、葱花香菜，这个味儿正宗地道。南方人吃豆腐脑。豆腐脑是咸的，难不成还是甜的？真香！香甜。哎呀，榨菜的豆腐脑是正确吃法吗？耶，还能这样的吃了，我可咽不进。你们喜欢哪个口味的豆腐脑？人吃了屈膝49天的爆辣皮蛋，今天终于出锅了，好好挑战。快来看我给你准备的啥好东西。这皮蛋质小一点，看着都不好吃。我用魔鬼辣腌制了很久，所以它缩水了。是，我尝尝来。哦耶！这也太干了，我来点辣椒油。啊！真香！就是这个味儿，菜。啊！这西瓜还能蘸辣椒吃？你对美食一无所知。真香！哎呀，咦，我让你看看我的。你的颜值还怪高的，让我尝尝来。
咦，你要更好吃啊？菜，哼，还想吃独食儿，正好这2天你痔疮犯，别怪我啊！哎呀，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把辣椒撒到你肉上了。啊，真香啊！哼，你就是故意的，我偏要吃。哦。啊！今天这锅猪头我吃定了，真是男人。小二哥，我有一计。哎，抓紧，我撑不住了。我也吃了。啊，真香！来口。小水，小丑，别让我逮着他了。哎。